一起讲哎、欸，我觉得这个应该大家都，我们应该三二一讲，三二一起讲，三二一。讨厌的妹妹第五名呢，马上一块来看一看吧。玉兔，因为我觉得她就是在电视上看起来都很细腻，这头发，然后就唇薄薄的，看起来就是很健壮可活，所以高中女生应该不喜欢她吧。调查局很容易让大家彼此间真的有间隙，对，因为大家会真的听进去，尤其不熟的吧，我觉得，因为就可能那些节目效果，所以有时候会拿一些很小的事情把它拿来放大。或者是其实真的讨厌，但是假装其实不讨厌。你在说你吗？我例如什么？又有又来了，又他没有没有，我必须要讲啊。他马上照片我以前那边，我以前真的有不喜欢过又有。真的假的？为什么？因为身材的问题。不是，是因为又有他那时候他的效果就是他讲话很毒。哦，对，比较直一点。他们都是啊，对，都是两个跟他都是那个。他讲话有很毒吗？我还好。我是要就是熟的时候我才会这样。我跟你讲，以前节目会说你就要当坏学姐，你就要去定学妹。哦、你没有被塞到这样？我没有，因为我本身就比较善良。我们两个都善良一组的。哎、欸，我也是，没有两个运气好好，运气好好，谢谢制作单位。我可以爆料一件事情，为什么会这样子？因为以前他们有要做一个那个特辑，帮你设定就是你就是有信用卡的人，然后疯狂的就是刷卡。信用卡，我就说那我问一下我妈妈这样，我妈说你不行这样啊，因为我们家就是做生意的啊，然后她说这样子会影响到爸爸的信誉，这样就跟托到我说，哎、欸，不好意思，就是我这期没有办法啊什么什么，因为就是家里就没有你，然后她说你确定吗？那这期就没有你哦，她就找另外一个妹妹，然后另外一个妹妹说，她家欠了巨额的债款，她努力赚钱帮家里面的人还债还款，我就是一个黑姑婆，对黑。姑婆，黑坏角色，对坏人，然后他就是一个非常孝顺的角色。其实像我们一开始认识玉兔，以为他会抽烟、嗑药、喝酒，完全完全完全没有，我没有这样想过，完完全全他完全没有，我最好是对，我最善良，天天像我最坏，好不好？走心，我最坏，走心，知道他走心吗？我真的没有想过他是这样的人哎，没有，我开玩笑的。我还讨厌录一个单位，耽误员单位，就是那个叫什么、啊？就是夹夹乐哦，运动会，每次只要跟玉兔碰到不同队，你就准备死，哦、没错，被他夹太厉害了。因为玉兔每次就是一个玩游戏，他就真的走心的人，他一说就是会走心，玩游戏很容易就是玩一玩就真的生气，剪刀石头布就抽剪刀，没有那么简单，环节很重要，快。如果没有赢的话，你们这一集的话费全部都赢。然后他妹妹就会很疯，说：“
五下腰啊，然后现在就劈腿的。事隔多年了之后，我们团体就是有跟我讲说，他当初还没有下。其中一个女生好像是他的团体。那我不记得是有这一集，因为他只记得我们有一集是赌我们的通告费，对，然后要赌两万，然后那一集我们就很紧张，就是因为是真的赌啊，对，跟两边一起赌，嗯，对，然后后来我记得输的那一边，我忘记好像是输的吧，然后我们还说我们连下一集都拿来赌，如果是我这样子，我也会觉得。因为他们就像是学妹，对，然后学姐好像就是一副要赢钱的样子，可是因为我不知道学姐其实很穷，对，还需要那一笔钱。其实我觉得我们录影真的很认真在录，就真的是拿生命在玩。印象中最深刻就是那一天要评比晚上，可是早上大家就出了一个外景，然后是去争先。玩一个游戏就是比如说，就像以前对啊大胃王，就是比如说从第一盘吃到第十盘，你就会有奖金，比如说好3000块，它就是那种。旋转的那个嘛，只要过了那条线就失败了。我那一次硬吃完整个拿到奖金去厕所吐，为了就是晚上的那个比赛，我希望可以多拿3000块，然后去支付老师的钱。我一定要赢了这笔钱，然后晚上要去付老师的钱。好心酸，我知道。吃到后面真的是吃完，你就看到那边厕所排一排的，大家都在吐，大家都在那边吐，大家都没吃福。对。就是我为了赚那些，他要哭了，老师，我也要哭。但是我就觉得，现在想就觉得我的胃好不舒服。还好现在珊当珊珊钱有比较有赚的比较好，也没有，也是很辛苦的钱。要哭了，要哭了。学费其实也真的都是倒贴，所以他会贴的那个钱其实根本不够我们去找老师一定的额度，可是基本上老师随便一找都会超过那个额度，对，所以就是变成说等于你前面录的那几集的钱根本就是要贴你最后，其实整天根本没有赚钱，对，然后后来我还有印象是那时候因为我高中跟大学是等于是边读书然后边在黑社会，对，然后有一次的淘汰赛就是等于我是第一个，然后我跳完之后我就去学校考试，然后从考完试回来再录 A 组，我们刚好是年终评比。都还是很便宜的，所以其实它也没有很稳。对，真的，而且穿到那个钉子都跑出来。对对对，那重点是跳